是真实发生在韩国釜山的海啸，高达100米的巨大海浪正以极快的速度向这座城市吞噬而来。人类在大自然的面前就如同蝼蚁一般，只能四散奔逃。仅仅片刻之后，这座城市就已满目疮痍，尸横遍野。其实这场悲剧完全可以避免。早在数日前，金博士通过观察电脑数据，发现了海底的异常波动。他赶忙把这一发现向当地领导汇报，可是这个迂腐的领导却置若罔闻。他以韩国历史上从未发生过海啸为由，把金博士打发走了。他却不知，哪有天灾降临之时会提前发出通知呢？回来后的金博士却不敢掉以轻心，安排工作人员日夜观察电脑数据。一连几日的观察发现，海底波动更为剧烈，还伴随着数次小型地震。这一切的不寻常都预示着将有大事发生。金博士只能再次找到领导，诉说事情的严重性。如果他的预测为真，那必定是一场超级海啸。这样规模的海啸，只需10分钟便可到达这座城市。到那时，整座城市的100万人口将面临灭顶之灾。